我们正在巴厘岛盖一栋 villa， 石砖墙砌好之后呢，接着给墙体抹灰，填补缝隙，增强结构和防水性。泳池也该搞起来啦。然后就是连着1个月下大雨，人生本就是扛着风雨前行。排干水进行钢筋绑扎，泳池底板浇灌完成，室内装修也要动起来啦。来测试一下刚焊好的楼梯骨架，2楼也要赶进度啦。把石砖运到2楼之后，砌起可爱的小砖墙，再来楼顶安装起钢构屋架，好像越来越有感觉啦。盖这么辛苦，拜托订阅啦，感谢你。